我们生活的这个世界是特别神秘的，它每天都会发生各种各样的事情。在这个过程中，我们经常会遇到一些很奇怪的事情。这不，在前段时间就有很多消息称，一位小伙下山捡到烂木头，邻居看到后直呼几百万到手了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让我们快点来瞧瞧吧。根据我们的了解，当天这位小伙就像往常一样到山上采药，他采了很长时间，背篓里已经很满了。当他准备下山时，却意外捡到了一块木头。这块木头的形状很奇特，上面有很多特别精致的纹理。这位小伙是第一次看到这种木头，就觉得很奇怪，立即将其带回家。当他回到家里和邻居说起这件事情时，邻居就很兴奋，直呼几百万到手了。在这个时候，这位小伙才明白，原来这种木头叫做崖柏木，它要好几百年才能长出这么一棵。现在有很多人将这种崖柏木制作成项链或者是手串，一个就能卖到几百万的高价。所以这位小伙捡到崖柏木就等于几百万到手了。小伙听完邻居的话就特别兴奋，为了验证这件事情是否是真实的，第二天这位小伙就找到了专家。专家仔细研究后观察，就表示这的确是崖柏木，价值很高。这让小伙很是震惊，他从来都没有想过自己到山上采药竟遇到了这样的宝贝。有了这些钱，自己根本就不需要操心这操心那了，可以特别幸福惬意地度过一生。亲爱的小伙伴们，你是怎么看待这种事情的呢？